我是安娜，今天就来玩玩吓人模式，其他模式早就玩腻了。看到这个东西没？虽然我不知道叫什么，但是下面有个空投箱就对了。我去，这是什么鬼？飞得这么高，难道是？这是筋膜系的新玩法，并不是外挂哦。原来是这样，吓我一跳。不说了，先去捡装备。好了，现在到游轮上看看。奇怪，怎么没人来欢迎我啊？这个队友想干嘛？难道是想要我的衣服？哇，信号枪！队友居然把信号枪给我了，可是我拿着也没什么用啊。我还是还给你吧，你就在这里发射吧。好的，丢。空投马上就过来了，小东你们看好了，根据我成河多年的经验，这次肯定会有人过来抢。好，我去，还真来了一辆车，先给他打爆，哒哒哒哒哒哒，残血了，再来，哒哒哒哒哒哒，不闪，好机会，他们在水里开不了枪，快速换枪，雷神 scar， 哒哒哒，搞定一个，啊哒哒哒哒哒，啊哒哒哒哒哒哒哒，通通搞定，哦，吓死我了，我还以为是来抢空投的呢，原来是给我送装备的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刚刚那四个盒子是真的飞，现在还剩下两个人，我们三打二，这把必吃鸡。小东你先上。好，看我的啊，我死呢。哎，关键时刻还得靠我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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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去，失误了失误了，队友加油。啊，这我们三个是被同一个人杀了，这也太打脸了吧。等一下，先别走。那姐姐说呢，如果没人跟我们投票，她就把我的零花钱都拿走，拜托拜托，把西瓜视频更新的最新版本，然后搜索可爱的安娜，来到主页找到投票入口，跟我们投投票呗，每天都可以投票，拜托拜托了。